Hola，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我是石班瑟，好久没有更新视频了。去年的圣诞节，我们自驾去了一趟皇后镇，这应该是2年来我们第一次出远门了。上一次还是结婚的时候来的，那这一次来的时间和当年的季节相近，就当是故地重游加结婚纪念日的旅行了。前一阵子我们已经去过提卡波了，这一次也是匆匆路过。不过在进入小镇之前，有一大片开放的鲁冰花海，可以去领略一下当年在湖边开满鲁冰花时的绚丽情景。只是没有了湖光山色的背景，但是知足吧，也不知道这一片鲁冰花还能再看几年了。带孩子长途旅行的极限应该就是4个小时的车程了。我们开了多久呢？整整10个小时。我从早上10点一直开到晚上8点才到酒店。当然这路上是有好几次停车休息的，要不然太累了。新西兰的道路，尤其是南岛，在自驾的时候一定要给旅程预留出足够的时间。到酒店的那天刚好是平安夜，我们约了鲤鱼一家在酒店的餐厅里吃了个饭，简单庆祝一下。You're welcome. Thank you. You're welcome. 我们的酒来了。各位，圣诞节快乐啊！互相致意啊！哎，吃吃吃。花生身高不够，爬不上去，因为很珍贵呀、啊，因为这个 moment 很珍贵呀、啊，就是。大师，来，我们去吃早餐啊！我看今天圣诞节，我有一只小精灵，看到没有？圣诞节啊，人好多。给花生先吃上啊，来，先吃个牛角包吧。哈哈。嗯。真棒啊！棒。我们吃完早餐后来到了皇后镇市区。皇后镇真是个好地方啊，在湖边的时光真是悠闲，而且赶上圣诞节，街上人和车都很少，商家基本都没开门。晚上在街上溜达找餐厅时，这家兰州拉面是为数不多开门的餐厅之一。自从上一次我来皇后镇吃了这家的拉面之后，就喜欢上了。不管是拉面的口感，还是面汤的口味，或者店内的氛围，让我瞬间穿越回国。你说基督城怎么就没开一家呢？这当然了，节假日开放的餐厅都是要加收15%的服务费的，但是店里依然人满为患。我们点了2碗拉面，带着花生坐在店外的桌旁等候。就在这时，一位年轻人冲我说了一句什么，我没听清，他又重复了一下，你是石班瑟吗？我真是没想到，这样一名脚底板位置的 UP 主居然在皇后镇被观众认出来。世界就是这么奇妙。一起的还有几位观众朋友，他们都是在坎大留学的高材生，硕士博士都有。简单聊了一会儿，我很高兴自己的视频能够在娱乐大家的同时顺带提供一些有用的信息，也在这里祝愿几位观众朋友们求学之路顺利。前两天还看了一遍那个哈尔滨啊，就是最后你给我发那个，对，就是那个书。对，又到了该说的季节了。大 B， 那个存在感爆棚的时刻。是，我
是来之前就对这个地方还是没有了解，然后就搜的那种就是什么 vlog， 对然后对对对对对对对，因为 Harold 他拍很多，他已经有七百个了。他更新速度，七百多个，他更新的频率差不多一周更个一两个。然后我现在的话有小孩，所以就这么慢一点。皇后镇对于在新西兰的人来说，就好比三亚对于中国。我们也来过好几次了，但这一次有了一些不同的感受。我之前一直以为皇后镇是年轻人爱冒险者的乐园和圣地，这一次发现它确实是如我所想的。这里有很多极限运动你可以参加，从蹦极到山地速降，再到山顶滑翔伞，这些运动会让你的肾上腺素飙升。但是除此之外，我发现了皇后镇也可以是闲适宁静的，你可以坐在湖畔或者公园里，面对着湖水和山峰，发一下午的呆，安静地看着湖面上的年轻人，乘坐着喷气快艇，尖叫着呼啸而过。它确实是一座很年轻的城市，这里汇集了来自世界各地的年轻人、背包客以及打工度假旅行者，平均年龄不到30岁。街上充满了不同肤色、说着不同语言的年轻人。但同时它也是一个适合全年龄段的度假胜地，无论是谁，无论你多大，都可以在皇后镇找到属于你的一方天地。皇后镇依傍着瓦卡蒂普湖，这座湖泊可以说是皇后镇的灵魂。当你乘坐着缆车来到峰顶俯瞰它时，它可以是大气磅礴、辽阔而深邃的。当你来到湖边光着脚踩入水中或者喂鸭子时，它又可以是易于亲近的。当我们在湖边行走时，突然听到了一阵悦耳的旋律，而这段演奏就来自于皇后镇著名的街头艺术家 Piano Man。 那美妙宁静的旋律引得路人纷纷驻足欣赏，他们或拿着手机相机记录这一美妙的时刻，或者安静地欣赏，试图将自己和这优美的旋律以及美景融为一体。就连赶路的人也会稍稍慢下脚步，让这段旋律陪自己多走一段，看着湖面上随波浮沉的鸭子们。而此时的我们，不正是沉浸在音乐的海洋中自在沉浮的鸭子吗？有了这么多不同的感受，可能是因为疫情的3年，我们太久没有出门了，这反倒让我们对周围环境的变化更加敏感，内心的感触也更加细腻。记得26号那天，我们想去著名的 Fag Burger 享用一顿著名的本地汉堡，而来到汉堡店的门口，我发誓我从来没有见过那么长的队伍，预计排到我们还需要2个小时左右。在排了10几分钟的队，见证了队伍的缓慢移动之后，我放弃了。第二天我们就离开皇后镇了，这一次虽然没有吃到著名的大汉堡，但我反而挺开心的，因为我感受到了久违的烟火气，它穿梭在大街上熙熙攘攘的人群中，体现在各个景点和商店前排队的长龙里，弥漫在汉堡店烤肉饼的香味里，隐藏在拉面馆汤锅的蒸汽之后。而我也感受到了皇后镇的脉搏，那是瓦卡蒂普湖拍岸的浪涛，是南阿尔卑斯山上的阵阵松涛，是一架又一架轰鸣着起飞降落的客机，也是湖边人们的觥筹交错和欢声笑语。我感受到了，你呢？那么好的，本期视频就到这里，我是石斑色，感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拜拜。